told you that I never would. I told you I changed, even when I knew I never could. Know that I can't find nobody else as good as you. I need you to stay, need you to stay. I do the same thing, I told you that I never would. I told you I changed, even when I knew I never could. Know that I can't find nobody else as good as you. I need you to stay, need you to stay. Hello， 大家好，本期阿喵带大家一起来解锁配乐的酷炫进阶方式，只需要轻松2步就能让你的影片音频鹤立鸡群。这个方式就是制作立体声。常说的 4D、5D 甚至 8D 音效，就是在左右声道的基础上增加其他多个方向的声音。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看如何在喵影内制作立体声。首先将素材拖进时间线，快捷键 Ctrl 加 Alt 加 D 或者右键选择音频分离，将音频单独分离出来。接下来就是关键的一步，我们需要将音频等份切割，间隔时间根据所需效果决定，比如3秒或5秒。阿喵采取的是间隔5秒一切割。完成这步后，再将第一条轨道的音频复制一次，粘贴到下面的轨道。接下来我们需要创造出2个声道，由弱至强，由远至近的交替感。选中其中一段，鼠标放置在上面，找到两端的这个小游标，按住并往后拖，而后面那一段则往前拖。第一条音轨完成后，第二条的对应片段需要与上条轨道的片段相反。这一步完成后，我们在预览窗口的下方找到这个小音符标志，点开就是我们的混音器。左边这部分是所有画面和音频轨道的声音信息，那么右边是所有轨道声音的格式化方位。我们选择立体声，找到2条音频轨道的名字，将其中一条的数值调成左即-100，另一条的数值调成右即100。可以看到右边的可视化方位轮也有了相应的改变，所以你也可以在方位轮上直接拖动2条轨道的标志。完成后听一下最终效果，是不是声音立马就立体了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记得帮阿喵点赞收藏，谢谢。